感染 Omicron 康复后却还是咳个不停。日本公布最新分析结果，发现确诊 Omicron 的轻症患者后遗症中出现咳嗽和倦怠的比例明显增加。根据日本统计，去年3月到10月染疫康复后有咳嗽后遗症的比例大约22.2%，今年1到4月，也就是 Omicron 流行期间，大幅上升到38.6%，出现倦怠感比例也从去年的26%增加到34%。至于味觉和嗅觉障碍比例反倒下降 ，Omicron 患者只有10.6%出现味觉障碍，不到去年的一半；嗅觉障碍也只有9.5%，是过去的1/3。日本专家还警告，长新冠患者中97%的人染疫时都是轻症或无症状，却因为出现后遗症就医咨询。香港也发现，有些儿童染疫康复后2到5周内会陆续出现一种名为多系统发炎症候群的后遗症，体内器官发炎，出现高烧、皮肤红疹、眼球血丝、腹泻和低血压等症状。香港研究更发现，儿童若染疫高烧引发脑水肿，恐怕有猝死可能性。记者综合报道。我们有3种版本的这个水神的雾化器，这个比较大的，好，它是比较适合大坪数的。那再来呢，还有这一种款哦，这种办公室很多，你还可以买这个小型的，放在你自己的桌上。哪里买呢？我们的快点购网站上面就有咯，记得输入优惠，马上就给你折扣。